下班，日常政府不完罪。咱59中到中路正法来正安，条南路。今啊，拜宴不管拜场，有咱拜人出来，玩就不玩，咱天地就平，大好是平，我道好关，公财平安，可胜有情，应该是天地就一就咱老当天上圣母，不万岁，咱我。我真够中了你的正行，当来行东风大，保佑万民，保佑地主大平安顺遂。咱拜宴拜场，当暗大家圆满，咱全体官员出去，向咱下南了，是咱下班真上圣母，十富万岁，是咱59中够中了你的子孙。正法，这个咱不管传统好的理解，安定稳当。